拥有一副魔鬼身材是每个美眉梦寐以求的事情，特别是拥有一副纤细的水蛇腰，简直让各位美眉欲罢不能。但是大部分的美眉又不爱运动，总想一步登天，于是各种减肥药应运而生。为了塑造完美身材，大部分美眉不顾自己的身体，狂吃各种减肥药。殊不知这种内服药物不仅仅没有效果，还伤害身体，造成不必要的病痛。减肥并不能一步登天，而是要通过不断的锻炼，辅以健康的饮食规律方可成。常练下面这几个体式，可以快速燃烧脂肪，腰部赘肉悄悄的没了，还你一个傲人身材。一、臀桥。臀桥是依靠臀部力量将身体撑起成桥状，这个体式可以很好锻炼到臀部肌肉，紧致臀部，也可以锻炼腰部力量，消除多余脂肪。 A 仰卧于地上，双膝弯曲，两脚打开与肩平齐，两脚掌触地，两手相对放于身体两侧，调整呼吸。 B 身体借助臀部的力量慢慢抬离地板，尽量使身体成一条直线。 C 小腿保持与地面垂直，保持呼吸均匀，坚持60。 S B 身体慢慢回正到俯卧状态，重复上述动作三次。二、战士仪式。战士仪式属于战士三式中的第一式，这个体式可以舒缓髋部和肩部，缓解坐骨神经痛等病痛，也可消减背部腰部的多余赘肉，塑造完美曲线。 A 山式站立开始，两腿打开与肩同宽，手臂自然放于身体的两侧。 B 挺直脊柱，收紧腹部，双手慢慢向上伸展，直至与地面保持平行，手心向下，调整呼吸。 C 右脚向右90度转，弯曲右膝，大腿尽量与地面保持平行，左脚绷直略向右侧。 D 身体保持中正状态，坚持60。 S 回到闪式站立状态，变换另一侧，重复上述动作三次。三、骆驼式。强练这个体式可以扩展胸部，减轻背痛及肩痛问题，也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改善便秘问题。 A 跪于地面上，双腿略分开，脚背触地，挺直脊椎，双手放于身体两侧，调整呼吸。 B 两手托住髋部，身子慢慢向后弯曲，直至上身与地面成水平状态。 C 颈部、头部尽量往后仰，双手慢慢握住双脚心，坚持上述动作60。 D 双手慢慢髋部，身体回正，慢慢回到跪姿状态，重复上述动作三次。跟着动起来吧，轻松去除腰部赘肉，塑造完美曲线，让你越来越自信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